大家好，我是阿东。由于昨天晚上我们这边下了一场大雨，然后农民那个稻田要遭殃了，现在天上还在打雷。我们带大家去看一下我们这边的稻谷，一大片一大片全部都倒了。由于昨天晚上刮那个大风啊，可能是那个台风风尾。这2天不是有那个台风吗？给你们看一下我对面，这里都是稻谷，我后面这里这个田啊，看到没有，全部都倒了。这个农民都是要看天吃饭，这稻谷马上就可以收割了，应该在这几天就可以收割了，但是一场大风全部都刮倒了，这里一大片了。在另一处地方比这里还要大片，听到没有？现在还在打雷啊！现在到我家门口这一片地来看一下，我现在这里这个是1米地，现在已经全部砍掉了。这里一个田也是1米地的，下面的那些稻谷全部都倒了。现在我带大家去看一下，马上就可以大丰收了，但是一场大风，一场大雨，全部就倒了。你们看这个稻田，一片一片这样，然后那边也是有，那边呢也是一大片，下面还有水，然后我们这边这个泥土很远的，然后收割机下来会塌了，可能大概是20-30公分这样。这个稻谷有点深，那边那个田就熟一点，那边那个田，那边已经有人在割那个稻谷啊，把那些倒了，可能就把它割掉。这里这些水田的很多水了，收割机应该也割不了。像这种稻谷倒下来3-5天，它就会发芽了，到时候就不能要了，那个稻谷就会发芽。这边有些熟一点的，可能就可以割了，像这种有点金黄色了，像这种就差不多可以割了。好了，这期视频我们就到此结束。今天带大家来看一下我们这个农村农民的辛苦，辛辛苦苦种出来的稻田，一场大风就基本上全部没了。